全台的杀人命案就在刚刚有了最新的发展。死者叫什么名字？苏可云啊，是那个歌手。你看到他的耻骨联合，其实尸体可能是男的。我是平林市侦探队方员，怪怪的在乎。以后你团队内底袂使出现那个，你打斯伯格。案发前后两小时拍到一个女子经过。张小梦，听过这个名字吗？如果你女儿真的是杀人凶手，你会怎么做？验尸结果确定是他杀。凶手现在好像在误导死者身份。我告诉你，我知道，你也告诉你知道的。我有什么好处？他一定在政务上动手脚，上去对大家都没好处。关哥，殡仪馆的人说尸体不见。问下一个是小梦呢？可是现在跟时间在赛。我想知道他在哪。所以死者身份是。